HOTV 起案实录，意大利黑手党在广东。广州第一黑帮麻阳帮枪杀18人。从90年代开始，广州突然出现了一系列高度类似的团伙杀人案件，持枪打死打伤50多人，社会影响极为恶劣。这就是大名鼎鼎的麻阳帮的暴行。这支湖南人组成的犯罪团伙，曾经号称广州第一大帮，犯下了惊人的罪行。他们的帮主更是一个穷凶极恶、以意大利教父自居的家伙。听萨莎说一说吧。萨莎有一些广东的朋友，也去过广州不少次，经常听说一些段子，形容这里的治安。昆明火车站那群恐怖分子杀伤了100多人，砍了10多分钟才被击毙。同样在广州火车站，那个恐怖分子砍人后3分钟就被开枪打倒。广州人听说恐怖分子选择在火车站作案，都说傻鸟一个，火车站3天2头打架砍人，遍地警察，还敢去那里作案。扯远了，众所周知，改革开放以后，广州的社会治安一直不太好。1994年4月，广州市华南路一个工地上发生械斗，死伤多人，警察立即赶到现场。工地上已经横七竖八躺倒了7、8个人，个个头破血流，警察赶快将这些伤者送到医院抢救，有2人因伤重不治死去。可怕的是，根据尸检，这2人都死于枪伤。持枪杀人是惊天大案，警方立即进行调查，受伤的民工全部来自四川。据他们交代，行凶者是一群湖南佬。让人无语的是，2条人命这么大的事，竟然因为一次小口角。这个工地的民工主要来自四川籍和湖南籍，打过工的都知道，老乡汇报成一团。几个月前，新来了一批的湖南民工，一个外号叫做阿成的家伙似乎是他们的头。阿成来了以后，没几天就将轻松的活全部抢了过去。看阿成一伙杀气腾腾，不像好人，其他四川籍也就只能忍了。案发当天中午吃饭，民工都排队领饭，阿成照例大摇大摆插队到最前面。一个刚来几天的四川籍陈姓民工不知道阿成的厉害，哎，你怎么插队啊？大家都在排队呢。阿成回头说，排队？你他妈瞎了眼睛，知道我是谁啊？陈姓民工说，你怎么骂人啊？大家都是打工的，我管你是谁。阿成说，怎么，小子，你想搞事？陈姓民工说，不是搞事。我一句话没说完，陈姓民工脸上就挨了阿成重重一拳，然后阿成身后几个小弟一拥而上，将这个民工打得满脸是血。光天化日之下打人，四川籍民工们赶忙上去劝架，谁知道阿成带着小弟又殴打劝架的人，四川民工忍无可忍，双方拳脚互殴一通，各自伤了几个人，都没占到便宜。短短几小时后，阿成突然带着十几个人拿着砍刀、匕首等凶器，冲入四川籍民工的工棚，见人就砍。四川籍不示弱，拿着木棍什么对打，领头的阿成突然掏出一把土制左轮火药枪，凭的一枪将面前民工打倒。其他民工见有枪，吓得丢下木棍钢管急忙逃走。阿成又追上去，将他们砍倒了7、8个，包括那个陈姓民工。随后阿成亲手将倒在地上的陈姓民工开枪打死，持枪搞出了2条人命。阿成一伙却并不慌张，大摇大摆地走了，明知道是阿成一伙人干的，警方却很难捉住他们。当时中国民工市场异常混乱，没有什么规章制度可言。这群人来工地的时候，根本没有出示身份证，工头不知道他们真实姓名。警方抱怨工头，他却说，我找人来干活，你给我把活干好就行，还看什么身份证。湖南民工只知道这伙人有7、8个，都是湖南西部来的。阿成是他们的老大，他有个亲弟弟之前在这里打了半年工，其他情况就不太清楚了。
这伙湖南民工很有同乡意识，警方基本从他们口中问不到什么。大海捞针，这怎么办呢？警方无奈，只能在广州大小工地走访，看看有没有新线索。让他们万万没有想到是，在走访期间竟然又出事了。大约半个月后，广州海珠区某工厂办公楼突然遭遇抢劫，两个男会计去银行提取了27万人民币的现钞，准备带回公司付给客户。他们刚即走到公司门口，突然遭遇袭击，一伙人手持土枪和砍刀冲上来，大喊抢劫，听说抢劫。两个会计提起箱子就跑，见他们逃跑，为首的一个家伙用左轮火药枪连开几枪，将他们打倒。傍边的两个同伙从血泊中抢过手提箱，三个人跑下楼，跳上一辆车逃走了。两名伤者一人当场死亡，另一人因失血过多，还没到医院就死了，又是两条人命。警方根据枪弹分析和群众形容歹徒相貌，认为开枪的就是那个阿成。看来这伙人杀死民工以后就没有打工，转而以犯罪为生了。警方认为阿成他们组成了职业犯罪团伙，在江湖上流窜，这样一个身背命案的持枪团队，对于社会肯定是巨大威胁，必须尽快破案。就在警方四处走访，又发生了一起大案。大概半年后，也就是十月，东莞市出现惊天大案。在疏通一条小河时，河道清洁工意外地发现了一个散发恶臭的旅行包。打开袋子，清洁工发现里面竟放着一条切成几段的人腿。经过打捞，警方一共找到了7个旅行袋，共60多块碎尸。经过拼接，是一个男人完整的身躯，尸体身上有多处弹痕，毫无疑问这是谋杀案，持枪杀人碎尸，这又是一起极端凶残的恶性案件。根据枪弹痕迹检测，可以确认死者又是被阿成那把火药左轮枪打死的。广州警方让四川民工辨认尸体，发现这个死者是阿成的同伙。警方认为阿成可能是分赃不均或者灭口，将同伙杀掉，连续搞出5条人命，又是涉枪案件，自然是大案了。警方拿着受害者的照片，在东莞连续走访。几天后，一个住在长安镇的老太反映，这个受害者就住在他的楼上。广州警方立即出动，冲入这间出租屋内。遗憾的是，这里早已人去楼空。可怕的是，地上还有斑斑的血迹，厨房和客厅都有很多人体碎片，厕所的抽水马桶有浓重的血腥味，检查下水道也发现有大量血迹。看来这伙歹徒就在这里进行分尸和放血。到目前为止，警方仍然没有什么线索。短短三个月后，新的案件又发生了。1995年1月，广州天河区一个工地遭遇歹徒持枪抢劫，一伙歹徒持枪冲进工地财务室，将正在报警的保安一枪打死，威逼另一名保安交出保险柜钥匙以后，歹徒又将他打死。这伙人共抢走人民币40万元，在当年这是一笔巨款了。根据现场其他受害者的回忆，为首的歹徒就是阿成。目前为止，阿成一伙人已经杀了7个人。更可怕的是，这次情况又不同，阿成他们7人不再是只有一支土枪，而是人手一支仿造制式手枪。看来他们有搞到武器的渠道，已经武装起来。这伙人心狠手辣，又有了不亚于警方的武器，更难对付了。更惨的是，警方至今没有搞清楚他们的真实身份。在抢劫现场，警方意外发现一个名叫欧阳吕巴的暂住证。欧阳吕巴是谁？不知道，广州市没有这个人的资料。警方认为阿成这伙人肯定还会作案。果然，半年后的1995年7月，广州183专线大巴遭遇抢劫，8个歹徒持枪冲上大巴，大喊打劫，谁动就打死谁。这次不一样了，坐在最前排的乘客比较特殊，
是新西兰籍华裔连某。连某来广州做生意，拎着的包里有120,000的进货款，见歹徒拿着枪的手就在他眼前，连某一时冲动，伸手夺枪。这个歹徒反应很快，向后一闪，当胸一枪将他打倒。其余乘客见枪响了，也纷纷试图抵抗，歹徒们频频开了几枪，又打伤了3个人。见局势控制不住，这伙歹徒拎着连某的那包钱逃走了。以上那么多案件虽严重，毕竟死的都是中国人，在某些人看来影响不大，这次死的却是杨大人，情况就完全不同了。外国人被杀，该案立即升级，公安部亲自批示，此案关系我国公安形象和国际声誉，务必尽快破获，并将 7.25 大案列为广东省头号大案和公安部督办大案。期间之前一系列案件并非没有线索，只是案件调查得很粗而已。杨鬼子死了以后，首先广州市公安局防暴队重案组指挥全市军警立即封锁了所有的交通路口，加紧对过往车辆的严加盘查。随后广州市又进行了地毯式排摸，并组成重案组再次调查之前的目击者，果然很快有了收获。阿成他们待过工地的一个湖南民工交代，这伙湖南佬说的是湘西麻阳话，我女朋友就是麻阳县人，绝对不会听错，如果说错了杀我的头。知道是哪里人就好办了。重案组立即赶赴麻阳县麻阳苗族自治县调查，竟然毫不费力地搞清楚了阿成一伙的真实身份。阿成真名叫做张志成，又名欧阳吕巴，是麻阳县的所谓名人，也是负案在逃的重大案犯。张志成本是当地的痞流氓头头，多次进出县公安局，他是高村乡林溪村的农民，有妻子和2个小孩，苗族人。张志成这家伙天性恶劣，从小就打架闹事，偷抢拐骗，无恶不作，是有名的村霸。成年以后他不愿意在家务农，整天在麻阳县市面上混社会，心狠手辣加上有些头脑，张志成很快成为一批苗族无赖的头头，专门用暴力敲诈来往的生意人，敲诈的钱都被他们用来吃喝嫖赌。麻阳县比较是个小地方，商人并不多，这样混了几年，张志成也没搞到什么钱。一次喝酒时，张志成对手下刘安江等几人说，在麻阳小打小闹逾不了大事，要干就得干大的，到广州去干怎样？刘安江立即响应，另外2个喽啰只是点了点头。张志成这个人非常恶毒，也是说到做到的人，这厮看过几本江湖和黑手党小说，自认为懂得怎么搞帮派。他对三人要一起干大事，大家要互相信任，这样今天晚上我们就搞个投名状，以后都绑在一起没退路。喽啰陈武勇没文化，不明白什么意思，问什么叫做投名状。张志成笑了笑，打电话喊来专门陪人唱歌跳舞的19岁小姐阿燕。张志成花言巧语欺骗阿燕，让她一起去县城外面玩耍。走出饭店，阿燕看张志成杀气腾腾，感觉到了危险，不同意上车。张志成上去几个耳光，将他拖上车，绑架到209国道麻阳石阳哨的公路边。绑架阿燕时，有不少行人看到这一幕，但他们都知道张志成是麻阳县一霸，公安局也拿他没办法，都装着看不见。在漆黑的公路边，他们四人先是将阿燕拖下车轮间，阿燕是个小女孩，被这些人摧残的昏死过去，失去了知觉。张志成对另外3个人说，大家一起下手把她弄死，谁不下手我就先干掉她。说罢张首先捡起一块石头，用力朝阿燕头上砸去，顿时鲜血喷溅了出来。同样凶恶的副手刘安江不等吩咐，也举起石头用力砸过去，剩下的2个喽啰无可奈何，也硬着头皮跟着做了。阿燕头颅被砸碎，脑浆四溅，
当场毙命。张志成和刘安江将他赤裸的尸体随手扔进公路边臭水沟里。第二天，四个人收拾行李逃到广州市，找到了张的弟弟张志伟工作的工地。张志成投奔弟弟不是为了躲避警察，而是寻机在广州做大案。果然，他们在工地因为一些小口角开枪打死了两个四川籍民工。暴露了以后，张志成就公开打出麻阳帮的旗号，开始团伙犯罪生涯。和别的团伙不同，张志成这厮有些文化，看过《教父》这本小说，他学书里面的做法，任命最狡猾的刘安江为军师，专门出谋划策。另外，他将陆续收罗的13个手下分为两队，让弟弟张志伟和另一个狡猾的歹徒王军，此人还有大专学历，分别做队长。平时张志成和王军各自带着一批人分散居住，只允许和刘安江单线联系，不允许互相联系。张志成和刘安江两人另外居住，平时张志成同弟弟张志伟都不联系，作案时这伙人才回合在一起。这样一来，警方就很难将他们一网打尽。事实证明，这一套方法还是很有效的。张志成这厮还学意大利黑手党那套，对于忠心的喽啰一律重赏，但谁有私心或者想脱离团伙，立即给予残杀。成立团伙以后，他们做了一系列持枪案件，包括那个27万的抢案。这个案件之后，张志成发现赃款少了2万元，他怀疑是同伙赵氏私吞了，大怒。张志成一反常态的将所有团伙成员集中起来，将赵氏五花大绑，痛打一顿。赵氏吓得魂飞魄散，便称赃款是逃跑路上不慎丢了。张志成根本不听解释，用毛巾包着手枪，几枪将赵石打死。杀了赵石以后，张志成还不满足，为了恐吓其他小弟，张志成强迫他们一人一刀，将赵石碎尸成60多块。此事以后，手下喽啰更是死心塌地为张志成卖命。这边，警方既然知道这伙人的身份，那就好办了。广州警方立即在全市通缉张志成一伙，还贴出了照片。很快，白云区石井派出所收到群众汇报，某出租屋内住着一伙湖南麻阳籍的民工，昼伏夜出，行迹可疑。正常来说，接到消息到派人去抓捕，至少要几个小时。现在不同了，洋人被杀，非同小可。接到汇报仅仅一个小时后，30多名民警武警将这个出租屋团团包围，武警持长枪破门而入，将屋内的3名歹徒全部抓住，缴获了3支仿造5.40式手枪。被捕的其中一人就是张志成的弟弟张志伟。被捕后，张志伟承认之前案件都是他们做的，还交代用赃款从中国四大黑枪基地贵州松桃县购买了7支仿造制式手枪和800多发子弹。不过，张志伟不知道哥哥在哪里，也不知道王军的另一个团队在哪儿。张志伟的被捕，对于警方抓住张志成没有什么帮助。被捕后几个月，张志伟因杀人抢劫，一审被判处死刑。得知弟弟被判处死刑后，张志成极为悲痛。张志成流着泪对刘安江叫嚣，我要为弟弟报仇雪恨，从今天起，只要警察近身，老子就开枪杀他几个看看。在刘安江的劝告下，他们两人同小弟曾和一通离开广州，避避风头。1996年8月，张志成一伙冲入南海市某医院财务室，抢劫人民币6万多元。听到女出纳呼救，一名医院保安赶来查看，被他们2枪打倒。好在这里是医院，保安经过抢救保住性命，却留下终生残疾。1996年8月3日，张志成、刘安江、曾和3人流窜到浙江金华市。张志成、刘安江都是警方头号通缉犯，不敢随便出门，一日3餐都交给小弟曾和买来。8月5日，好色的张志成忍不住了，听说浙江美女多，
我们出去耍耍。军师刘安江不同意，现在风声紧，还是不要上街吧。张志成骂道，怕个鸟，你就是没胆量，我们带着枪去，遇到警察就干他妈的，看谁怕谁。刘安江无奈，只得拎着装着四支手枪的提包一同去夜总会了，留下曾和看家。没想到曾和这小子也耐不住寂寞，偷偷溜出去逛夜市，见三个人先后离开，旅馆的前台经理立即叫来了保安。这个前台经理经验丰富，一看他们的身份证就知道是假的。打开他们的房间，经理和保安略加搜索，就发现了一个提包。打开提包，经理发现里面放着曾和的一支仿54手枪和60多发子弹。要说还是浙江警察效率高，经理报警后不到10分钟，金华市公安局刑侦支队12名便衣就赶到了。经过查看通缉令，经理确认这三个人就是张、刘和曾。没有多久，逛完夜市的曾和大摇大摆地走回旅馆，正准备上楼，突然有人喊了一声曾和。曾和下意识地回了一句嗯，一扭头，发现三个强壮的便衣站在他的面前。曾和环顾四周，发现7、8个人围着他，知道无法抵抗，完了完了，便衣将他放倒，戴上手铐，留下8个便衣继续蹲守。这边张志成、刘安江带着夜总会小姐去另一家旅馆开了房。第二天一早，张志成赶走了小姐，走吧，去和曾和回合，今天去上海。如果他们两人回去了，肯定就被抓住了。军师刘安江很狡猾，我感觉有些不对，先打个电话回去问问看。电话响了一会，是前台经理接的，说曾和喝醉了，不能接电话。刘安江立即挂掉电话，惊恐地说，糟了，曾和出事了，我们快跑。两人如丧家之犬一般逃出了旅馆，上了一辆出租车。此时金华市已经全市大搜捕，出租车到城郊被4个联防队员拦住，让他们下车检查。见躲无可躲，张志成心一横，跳出车举枪就打。平，一名联防队员被打倒，正准备打第二枪的时候，这支山寨手枪突然卡住了。其余3名联防队员听到枪声没有害怕，一拥而上将张志成的枪夺下，人也被按倒。刘安江见张志成被抓，急忙跳下车，举起手枪对准联防队员们连开4枪。平平平平，3名联防队员全部中枪，虽受重伤，联防队员张顺金手中还紧紧抓着张志成的提包。张刘两人开枪之后极为惊慌，顾不上取回提包，他们拦住一辆摩托车，骑上就跑。这4名联防队员3人重伤，1人牺牲，但抢到的包里面有2支仿64式手枪，还有80发子弹。如果不是他们抢下了这2支枪，还不知道有多少人死在这80发子弹下。在张刘两人逃窜期间，王军带队的另一队喽啰们也被警方抓住，张志成团伙几乎被一网打尽。张志成反复广州的联系同伙，发现没有一人回答，知道事情不妙。这个凶残的太歹徒不但没有害怕，反而对刘安江说，看来我们也活不了多久，此前我也要找几个垫背的。至此，这个被广州市民叫做麻阳帮的团伙已经杀死9人，重伤多人，作案时间长达2年，虽抓住不少喽啰，2个主犯却始终没有被抓住。广州市市民怨声载道，公开责骂公安干警无能，养了一群吃白饭的。这边张志成、刘安江还在顶风作案。1996年10月25日，张志成、刘安江苗南了海珠区瑞宝村某精泥厂，两人持枪冲进了该厂，他们开枪打死了老板陈某和李某，将该厂的贵重物品洗劫一空。两人商量一番，决定由刘安江处理赃物，然后再和张志成回合。当天下午，刘安江在广州烈士陵园出售赃物时，
被警方认出，当场生擒。刘安江这厮很硬，被抓住以后不管拳打还是脚踢，死不交代张志成的去向。这边张志成等了一天，见刘安江不来回合，仓皇逃离住所，已经走投无路。这个凶残的歹徒还在杀人。一天后，他在天河区火车站至新塘的中巴车上抢劫，将一名反抗男子打死。两天后，他再次在海珠区西教头周围破门抢劫，抢得20000多元现金和一辆摩托车。车主甘某和朋友追上来，被张志成开枪射击，一死三伤。这边警方继续审讯军师刘安江，在不断的拳脚下，刘安江终于坚持不住，交代了一处秘密藏身处，这是张志成背着他租的一个地方，用于自己躲藏。刘安江很狡猾，怕张志成带着赃款将他甩掉，刘暗中跟踪了张，知道了这个地点。警方大喜过望，没有耽误一点时间，立即派人去抓捕。1996年11月16日，共乐派出所十名荷枪实弹的民警包围了这个出租屋，但张志成并不出来，龟缩在屋里。等了几个小时，民警怕夜长梦多，决定强攻。四个民警敲门喊着查户口，将张志成惊醒。张志成从门缝看过去，立即明白这是警察。根据大家的想法，张志成如此穷凶极恶，又以教父自居，应该操枪拼了，至少也应该自杀。谁知道这个家伙胆子并不大，明知道已经无法逃走，张志成却不敢拼命，试图蒙混过关，逃一条生路。他打开门，你们找谁？为首高个子民警，我们找这里住的一个小伙子。张志成，那个小伙出去了，还没回来。民警，你是干嘛的？张志成，我是房东。民警，你是房东？你叫什么名字？张志成略一犹豫，随口说，我叫王正峰。高个子民警使了个眼色，哦，你叫王正峰啊。话音未落，傍边民警一把搂住脖子，将张志成按倒在地。从张志成的口袋里，民警搜出了一支以上膛的自制左轮手枪和5发子弹。高个子民警，王正峰，你跟我们走吧，下次学聪明点，一口湖南腔还装广东人呢，不过你没下次了。至此，麻阳帮彻底覆灭。即便如此，这个帮派从1992年来，在长达4年内先后作案50余起，枪杀多达18人，开枪打伤30多人，抢劫财物现金总价值达300多万元。可以说，这是广州历史上最为凶恶的团伙之一。教父张志成下场如何？广州市中级人民法院于1996年12月24日对轰动一时的广州第一大案张志成团伙杀人、抢劫、故意伤害、盗窃案作出一审判决，以故意杀人罪、抢劫罪、故意伤害罪、盗窃罪数罪并罚，判处团伙首要分子张志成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团伙主犯刘安江等8人也同被判处死刑。张志成啊，张志成，这个下场可是教父小说里面没有写到的吧？来源：萨沙，你不知道的大案地。视频制作：不一样的电视台和导电视 HOTV。 谢谢收看。